来呀，我等你真久咯。我想说我要打给伟哥，然后我第一个是因为你没有讲。现场嘛，老师会教大家来唱歌戏哦，咱若报名，咱有这个参赛证明的证书。最重要的是，咱有现场报名，可以在现场摕到咱全联礼券100块哦。好不好？我们试试看，一起哦。你要比老师大声一点点，好不好？可以吗？好，来，可以。哇，他真的笑容100分哦，来，心跳飞飞，来，心跳飞飞，很棒，哇，好棒哦！照闪光的闪光，该我所以有，所以有。咱的选手已经准备好啊，即马就要来歌手过招咯！来，咱今仔日团体中的新出演。歌戏呢，伊是咱台湾唯一土生土长的民间戏剧，不只是一种单纯的戏剧，有包括文学，包括音乐，包括舞蹈，包括这个工艺，包括美术等等，所以是款综合艺术，而且呢是伫台湾这片土地顶端发源出来，所以咱毋茫讲，所有的这个民众呢，拢会晓唱歌戏啦。咱办理这个歌仔上星的比赛其实毋是要选讲全台湾倒一个小朋友上好唱歌戏，咱的目的是啥？就是讲要互大家拢唱歌戏，因为咱即马现代社会内底真侪少年朋友，伊连讲台语嘛袂晓讲，连听嘛袂晓听，对无？你歌戏上尾一定会小心嘛。会晓唱歌戏，伊甲歌戏才有连结啦。透过这个比赛呢，为歌戏培养更加侪基
本观众，今仔日呢最大的希望就讲大家来参加这个歌仔上星，大家拢感觉足好耍的，大家拢唱歌戏，大家拢爱看歌戏，好，安尼咱的歌戏走啊到万代流传，继续做迄个歌戏始终兼换贴的观众，这是阮这个举办这个比赛上界重要的目的啊，所以希望大家好打卖走，后届继续看歌戏，安尼好无？好，安尼就好啊，安尼就是咱这个比赛上界重要的目的，好，感谢大家。要徛伫舞台顶要表演歌戏，这是一件真困难的代志。每一个人的表现还佫用心，其实拢看得出来。他都讲哦，恁伫台顶伫唱的时阵，我一度以为是我在评专业组。恁来打拢比阮较好打，大家敢起来到这个舞台，我就甲你按赞啊！这小朋友伫台顶咧比赛哦，其实听到恁的台语上感动，因为恁的台语讲了有够水。歌仔上星原因是因为啥？就是要互大家人捌台语，甲台语讲互清楚，台语若讲会清楚，歌仔就唱会好听。真欢喜看到团队做，大家真正是包罗万象，老少咸宜哈。你毋是专业的，也毋过我感觉恁逐组出来，恁的声含，甲恁的唱念，真正有够赞。很开心哈，看到专业组的拢是这少年的，咱歌戏有希望啊！大家继续伫这个歌戏界拍拼，好不好？
真歹评分，你知嘛？因为大家写拢太好了，伊种相差分啊，所以哦，喺后壁哦，大家爱扭头毛啊。感谢今麦徛伫咧台顶吼，这10位感谢恁的认真甲坚持。所以对着恁的坚持，我首先要甲恁讲，要鼓励恁，恁都爱唔通惊艰苦，爱继续坚持落去。今仔日的比赛对着恁来讲是一个难得的经验，所以唔好放弃恁家己嘛，唔好放弃歌戏，爱继续坚持，好不好？哦，恁足赞的吼，真优秀，好，继续吼。即马就是今仔日上届刺激的时刻咯。不管有对无对，恁拢是通高的。在这一届，你们挤到前10名，啊，都是全国的前10名。我相信呢，未来都会很精彩。先祝福你们。2025年歌戏歌仔上青人气奖最佳创意奖的是第3名季军啊，冠就是咱冠军。敢若是我呢？少年组呢？就谢谢我的同学跟我的朋友，他们一路上都很支持我。千言万语说不尽，就感谢，我爱宜兰，我爱歌戏，无想到我会得第1名。董美芬老师伫的，我足紧张的，因为是原唱嘛。准备参加比赛的过程，有真侪老师、朋友、亲情拢有甲阮鼓励、甲阮支持、甲阮协助。有恁大家的支持甲鼓励，才会当互阮有这个。当阿孙的带阿嬷讲来头一遍带我来唱歌戏，所以我足紧张的。感谢辛苦的主办单位，互阮有机会徛伫台顶唱阮上心爱的歌戏，唱出来每一句每一字拢是对传统的敬意。感谢这个机会，互阮的心意袂枉费，互阮伫这条路继续搁坚持。但是伊无爱公平，伊去追求爱。我嘛毋望讲，阮像阮较无爱趁钱，阮来做艺术。毋望讲，大家拢会使有这个自由追求家己爱物件。我的愿望就是讲，遮尔水的传统文化，我希望该传落去。所以我带我的查某囝，毋是为着参加这届的比赛，阮才听歌戏，阮是逐工听歌戏。对，阮洗碗嘛咧听，洗身躯嘛咧听。阮有闲，阮2个都用歌戏伫遐对话，伫遐对唱安尼。所以这是阮。互阮足欢喜的代志，嘛是阮生活快乐的来源。我希望这个快乐会使分享予咱台湾所有的朋友，互咱这个足水的传统文化代代传承。感恩，感谢。学歌戏吼真欢喜学歌戏呢，规工拢是笑眯眯。学歌戏呢，在语会当进步。学歌戏会当互咱的文化更较定根。所以，这希望咱主办单位会当继续来办落去，真感谢大家。摇嘿！第3届歌上星全国歌曲调比赛，现在开始咯！各位亲爱现场的观众朋友，歌上星的活动已经举办了第3届，哇！内底真侪囡仔拢唱得真好，不管是对8岁开始到17岁，其实因的表现每一个阶段，其实因拢因的成长，我感觉讲这是互我上感动的所在。参选的这囡仔，大家拢有够用心的，有够好水的，就地方我感觉足感动的。其实呢，每一个囡仔拢有伊的特色。当然，囡仔这个表现呢，咱会当讲是一个对歌戏真大这个期待，一年比一年更加进步。
歌上星的这个比赛吼，伊毋是要比全台湾向上会唱歌戏，是要互所有台湾的民众拢会晓唱歌戏。这个参赛者是为5000多人内底选出来，所以真正是无简单。本来以为讲即摆囡仔吼，可能练台语嘛，讲袂练转啦。啊，想袂到讲昨昏吼，哦，大家拢唱了真好吼，所以阮伫评审的时候啊，真困难。都是很年轻的参赛者，咬字音准其实都相当好，比我自己原来期待跟想象中要好很多。真想讲吼，全部拢个录取入围。其实出乎我的意料之外，进步的非常多。啊，过来一寡外口的吼，素人这种的，吼，因表现非常好。甚至有几度我听到起鸡皮疙瘩，然后也有一些部分我觉得他们参赛者居然有我觉得可以学习的部分，我觉得蛮感动的。听因咧唱，内心会笑，嘿，感觉希望。我嘛非常感谢迄个学校的遐指导老师吼，因的教导，因为老师教因唱，因才晓唱嘛，嘛感谢所有家长因的支持啦吼。歌上星的这个活动伫咧推广，我感觉是互这个所有台湾的这个爱歌戏的这个兴趣的好朋友有一个最好的这个舞台，然后让观众在这个平台看到人也知道哦，原来这些就是歌戏的曲调。我觉得这个对推广歌仔戏是一个很大很大的一个绩效一个功能。今年是由这个歌戏的这个推广基金会来做，必定会愈办愈好。这个歌上星其实是要为歌戏制作更加侪基本关键。咱保留传统，对传统再过来创新，安尼嘛靠些少年人愿意来看。歌戏本身伊来做一个调整，伊若无顺应现代潮流，伊会去时代给淘汰掉。难得现在有年轻人愿意站出来，所以我们要多多鼓励他们。希望有一天把它推广成是我们的国剧，对，歌仔戏变成是我们的国剧，互台语这个文化会使更较深、更较稳定。希望大家会使唱歌戏，吼，冤家嘛唱歌戏，要炒菜的时候嘛唱歌戏，扫涂骹的时候嘛使唱歌戏，爱变成生活语言。人伫咧讲多少哪向观众的来，好戏连台，一代传一代。我希望咱歌上星嘛同款，会当一代传一代。好大卖照。
各位咱现场也阁有线顶的观众朋友，大家午安！欢迎来到第3届歌仔上星全国歌仔曲调比赛团体组决赛现场。我是今日的主持人郭叶环，我是卢冠仪。感谢。今日下午啊，其实已经完成咱这少年组的全国总决赛，评选出这一寡得奖的参赛者，即摆要轮到这团体组的赛程就要开始进行啊！相信啊，这是一场真精彩的对决。团体组的比赛吼无简单，毋是家己练习好就好啊！你要甲你的对手做真侪的配合。两个协调，才有法度完成，好好来完成这个比赛。而且呢，团体组的比赛嘛是咱所有的组别内底唯一无限制年龄的。对。嘿，就是希望会当引起这个全民歌的风潮。相信咱大家啊，一定真期待当听到因的演唱。也毋过咧，伫咧进入这正式的比赛进前，咱嘛是共款。要来邀请介绍咱上辛苦的评审团的先生出场。是头一位呢，就是咱的总调集人林茂贤先生，掌声有请。接落来为您介绍咱的王金英先生，掌声有请。演员的王阿姨，哇，欢呼声！有够高嘴的，足高嘴的，愈来愈大声。再来是孙翠红先生，是演员的小凤姐，大家足热情的。咱的第4位，咱要介绍的是咱的董美云先生。掌声有请。后一位是吴英顺先生，掌声有请。最后为您介绍的是齐阿雄先生，掌声欢迎。咱首先呢嘛是同款。邀请咱的总调集人，咱的林茂贤先生为大家说明今仔日评选的办法。先生有请。各位善男信女，大家午安。千岁午安。咱歌仔上星会设立这个团体组，伊上届主要的目的就是希望，不止你爱唱歌戏，咱希望大家拢来唱歌戏，所以呢，希望讲你会当楼顶招楼骹，厝边招隔壁，阿母招阿爸，同齐来演唱歌仔戏啦，所以呢，咱这个参与比赛呢，有迄个朋友组啦，有迄个厝的人啦，迄个阿嬷带孙的啦，也是讲旧年伫遐比赛熟悉，临时组一组安尼啦，这甲咱的。歌仔上星这个比赛，伊的目的是非常符合，啥呢？因为咱毋是要选全台湾上会唱歌戏，咱是要互大家拢会晓唱歌戏，所以咱的目的就是要培养歌戏的忠实观众，所以毋是要比讲你较好唱，我较好唱，这是咱这个目的所以讲，这个比赛时阵呢，咱是看整体，毋是看讲其中一两种厉害安尼。伫这个团体组内底呢，上惊的是啥？第一，交到歹朋友，跳大牌；第二，生着不孝子，所以讲，咱这个比赛这个性质呢，甲个人无共，就是讲希望规个团体拢会当合调协调安尼。那这个团体组比赛，伊的这个标准是安尼，第一唱曲的这个技巧啦。就讲，你有运用到这个演唱的这个技巧，会晓看韵无，会晓转韵无，有迄个情绪的转变到底安怎？第二是家字，家字是讲这个演唱是迄歌词字爱正就对啦，所以呢音准，就讲音毋能叫飘逸啦，
飘来飘去安尼吼，嘿啊抓袂转来吼，安就害啊吼。啊，过来呢是这个默契，咱讲整体这个表现是毋是有合乎啦、协调安尼吼。这是咱这个评分的一个几个标准。那下面呢，咱就同齐来看这几组的表现。那无论今日比赛结果如何，你唔通袂记，咱今年是破纪录。拢总5140个人报名，5140个哦嘿，所以无论今日是毋是最后你有得到名次，恁拢是上好的，你已经是上好的，所以呢希望各位伫这个舞台顶悬欢欢喜喜唱歌，感谢大家。感谢咱无限先生的说明，咱即马马上请咱所有的参赛者会当先到后台来做准备，咱大家互伊一个热烈的捧花声，甲因鼓励一下。也咱今仔日的比赛啊，其实咱总共会分做4场的比赛，除了咱会知影已经完成的少年组以外，还有即马要进行的团体组，以及马仔还有成人组甲专业组。每一组的实力拢是非常的坚强，嘛，互咱大家看到讲，咱台湾各地还有遮尼侪喜欢歌戏的朋友。咱这奖项的办法我看着爱交互咱即马台下遮即马所有的评审先生来上脑筋啊。是利用这个后台准备的时间呢，简单向各位来介绍咱今仔日活动的这个流程。咱今仔日总共有10组的比赛，10队轮流上台了后呢，咱会请评审的代表来做公评。公评了后呢，咱会休困10分钟，10分钟要创啥呢？各位爱投票，你嘛会使做评审，咱选出最佳人气奖的得主。是，咱线顶的朋友到时阵会当到咱这歌仔上星官方脸书的粉丝专页，会看到一个投票的连结哦，每一个人有1票。现场的观众朋友，咱嘛是同款，咱嘛是有1票哦。咱会趁咧中场休困的时阵，到咱的前台区投下恁现场的1票。所以恁每一位都是这最佳人气奖的评审，所以恁在心中投下恁手中这1票。是，咱现场的观众朋友，你免紧张你免紧张，即马手机拍开，你熟悉什么人先甲投票，也袂开咱这个。投票的连结还未开放，咱即马先专心来欣赏比赛。再一次提醒你的手机一定要记得甲关起来，咱要影响到比赛进行。唔对。除了比赛了后，阮嘛有准备精彩表演的节目。咱团体组的比赛时间是伫咧180秒到300秒，也就是讲，伊表演的时间要控制伫咧3分钟到5分钟之间。我相信咱即马后台所有的这参赛者应该是拢已经准备好啊。是。咱刷落来，就互咱邀请这第1组的参赛者。咱团体组第1号的参赛者张嘉瑜、苏月娥，因为演唱的曲调、杜马调、七儿摇板以及七儿调，掌声欢迎。我是专兵守旧为媒，小小
叫的我甲你，伊是路边的野草皮，一边规是风头带你，会去你心暂时。我若受以为师，会失了体面，你若介意的道理如道理言，我已托求空安良言，介意便贵心意见。你是我的掌上珠，如母如弟，我怎忍予你去嫁一个破衣皮心？只要定清平为个保定，便贵伊就能成为人上人。爹亲，请你无看轻变贵，我将变贵可比一比。可比什么？可比昆量密如风雷，一旦风雷呐响，昆量就能天上分断。到时说不定变贵是在鼎之上，会在鼎之下。闹啊！花烛怎样？在我之上，我管拜祖上是当朝的当良。爹亲啊，海对大梁，用道量，种种自由，人敬敬。一步步演义啊，一如定，定定老虎我对听，头球选在是你我定，别选天地。我不灵，故事并无分并肩，匹马勇敢必为先啊！你独立故事有改变，并难度断当经验，为囝不管。道理全不分啊，逆是因为不分寸，顺理就难修天伦。真正是，系啊，感谢歌手在民间呢。对，感谢咱张月瑜甲苏月娥的演唱啊。佳瑜啊，其实伊是出生伫咧咱宜兰地区哦，自细汉啊就陪阿嬷伫咧看歌戏，啊因拄在咧唱段呢，就是伫咧咱王宝钏内面的三吉奖。你有做过这个爸爸的角色吧？有爸爸做过，好佳在变开嘛做过，除了咱宝钏以外啦。咱歌艺国歌新骑白马就是。这出戏出来是无毋对。好，另外一位参赛者呢，伊嘛是自细汉哦，就看歌戏足介意的。大汉了有机会来学习，两个变成好朋友，才同齐组队来参加比赛。伊希望观众朋友会当甲因同款感受到这个扮演者的用心，希望大家会当用你的感情来欣赏因的表演。对，无毋对。咱刷来咱要介绍的要上场的，就是咱团体组第2号的参赛者郑怡婷甲吕慧满。伊们演唱的曲调《欢喜冤家》杜马调，掌声欢迎。厝内小美丽惊之事，甲附带人所送的一部律典。天
感谢咱怡婷甲慧曼的演唱。怡婷甲慧曼其实哦，因平常时拢是有家己的工课，也就是咱讲的上班族啦。嘿，当我趁着这假日休困的时阵，毋才会烧招到咱台南去学戏。哦，除了学戏了哦，因学练习的所在，嘿，找公园啊。哦，你敢伫咧公园啊唱歌？我毋敢。足侪观众的啦，吼，对对对，而且咧，因伫咧伊的这个资料内底，因写一句话，伊写做戏灵，看戏精，做戏灵，看戏精。我的解读，我感觉是做戏爱内行，咱看戏的嘛爱内行，嘿，安尼共同才有法度进步。好佳哉，不是做戏空，看戏空。这句话即马莫讲啊啦，什么空甲讲？对，嘿啊。好，搁较侪人会当来教伊歌戏。是，无毋对。是。咱后一组咧，咱即马要上场的是咱团体组第3号的参赛者张佳琪
甲张凯云。你们演唱的曲调、苏探、老线调以及实线调，掌声欢迎！国民，敌对我实在是太不招了。带落去，你甲阮阿娘的代志，就包在我野村的身上。小妹仔，我一定会替你讨还盘。正是的，当然是这些咯。都是啊，野村。感谢张佳琪甲张凯云的演唱。佳琪啊，甲凯云其实因是一对相差7岁的亲姐妹啊。因佳琪啊是为细汉时阵伫咧学校的歌戏社团内面接触到歌戏。今仔日是阿姐做单衫，小妹做野村。这个妹妹吼，自细汉看这个咧唱歌戏、学歌戏，伊嘛足介意的。所以呢，伊甲这个头一遍组队来参加咱这个比赛。他拄仔这段是单衫姑娘。野村老线，我想讲妹妹毋知念迄段无？三
歌。哦，对，泉州音，对。廖老师的戏内底吼，就经典的。对，好，说来去。咱说落来呢，因为有一件代志向大家报告，因为咱的主办单位呢，爱有一个公正、公平的原则，所以说来的环节内面呢，咱来请咱的王金英先生，你就必须爱会票，嘿嘿嘿，对。你袂使拍0分，你打叉叉的。对，你爱提出你的会票的牌啊！所以咱后一位呢，咱要向大家介绍的是团体组第4回参赛者郭元瑜甲王玉谦。演唱的曲调是《小花调》、《病假歌》以及《草莓啊人加工》。掌声欢迎！来喽！是我的财情，咱着莫阁讲老天用，这钱是要互有福气的人用，你唔通讲我无良心。优秀哦！家己当卡家对乡人伊老上，做官是请假名，啊我问三八的你，你哪会知哦？家己讲起代哟，啊，这款的无你代，啊，天公伊若知，哎哟，唔通开哟。哎，哦，你，你别喘，拜托的，你喘我嘛喘。阿爷啊，啊你
心性着改变，也人讲做好感动天，啊做歹哦，心明是看现现，紧摕去互伊才当咧。好啦好啦，行。嗨。在心内，你是要去行啊？行。真精彩的表演。对，咱感谢咱郭元瑜甲王玉谦的演唱。啊，元瑜甲玉谦啊，因就是输出东门呐。也就是咱金英先生啊，佮有小米先生的文化，所以唔只爱请咱的金英先生爱暂时回避一下。啊，伊嘛是咱这个无形文化，这个保存计划歌戏的职业艺生。是，其实吼，咱一路看元瑜这两个吼，一路拍拼起来，因找到因的戏路，吼对无？王阿姨你嘛同意，伊的戏路，我着表现了袂歹，对，非常认真，非常认真，对，真正足认真的，吼。好，说落来，咱要介绍。好，咱后一组要上场的是咱的团体组第5号的参赛者洪瑜婷甲陈玲玲，演唱的曲调、杜马调、七字啊，掌声欢迎。
自由人敬强。一句句言语啊，你都定定都法度为定，头球选赛是你决定，要选剔你全不灵，都是兵马分辨前起码用刀必为先啊，自立到死又改变，定难度自然当应验，为惊不管。人议论你不可道理全不分啊，言地一对无分寸，顺理就难受天伦。感谢咱洪雨婷甲陈玲玲的演唱。啊，雨婷甲玲玲啊，因是看戏熟悉的，到即马3不5时啊，佫会小少入去咧剧场来去看戏哦。哦，因看戏了后吼，佮会交换即个看戏的心得。哦，嘿，就是像我头拄讲的，咱有内行的演员，嘛有内行的戏迷，才有法度。安尼，因两个无交到歹朋友啦吼，两个声喉拢袂歹，真正吼，组队来参加比赛，表现了袂歹，真好。啊，咱后一组咧要上场的是团体组第6号的参赛者。陈桂莲甲郑诗柔，也毋过吼，嘿，真歹势。咱即马咧，金英老师，你的土地满天下啊！摆起来，你摆又过来甲摕起来啊！真歹势。好，因为演唱的曲调《背书仔头接七字啊》、《剑鼓反》、《曲仔板》以及《刀马走路调》，掌声欢迎。公主啊，咱暂请休困，再起行。好好好。罗丽啊，我喙斗看，你去找看卖有水无？通互我止渴。公主，你喙斗，那呢我来去找水吼。哎呀，公主啊，啊你迄块玉佩嘛莫安尼摕条条。我是你的奴才，我也毋是别人。啊你迄块玉佩嘛，互我摕看卖有偌重。啊哪有遮好康？摕迄块玉佩，就会使去相府做新人。啊，罗丽，毋是即块玉佩有偌重，这是信物。当初阮爹甲因爹有约定，以后若是要来认亲，只认信物，无认人，所以这块玉佩是真要紧。
照你看，你真当遐就爱较小心。我知，无玲玲太好了，做人的路在路用，互我愈想心愈凝。若是身份会当倒平，把良机义不并天，手下绝对有柔情。道理啊，你信物唔着紧害我，紧去找水啊！公主啊，着叫主人你来参考。我加你一回报也阁无，姑爷你来让我做，你算会好也袂好。开言手嘛是路来，世间哪有是宽大？公主你温连得得口碑，心有好我来领车。我先给你收起来，你想要做什么？我跟你见过，你要见过？我跟你见过，你想要做什么？我跟你见过，我跟你见过。死老大！你点点，唔通大细声哀，只要是清线拿来，无人知。你姑爷同我做看卖，若无，我就互你早早去投胎。我是家己搬落的哦。感谢咱陈桂莲甲郑诗柔的演唱。桂莲甲诗柔因伫大学的时阵，其实是学姐甲学妹关系。因两个人学戏迄经历是完全无共哦，因为桂莲是咱科班出身的，诗柔是到大学的时阵，毋才进入到咱这戏剧行业内面去学习的。是，诗柔虽然讲伊的起步有较晚吼，毋过非常认真，是，而且伊对这做三花丑角的角色吼特别有兴趣，真无简单。嘿，所以因今日经这段来做表现。无毋对。好，咱即马咧刷落来，咱后一组要上场的是咱团体组第7号的参赛者廖佩瑜甲袁学慧，演唱的曲调是《铁力川两相欢》，掌声欢迎。小姐，永顺公主，当到海晏河清，天下太平喜一日，你就带我倒转来去。我才带你转来去，咱身边迄个女兄子弟和平相处的故乡。
感谢咱廖佩瑜甲袁学会的演唱。关于这点，知影我听到这个唱段，其实我非常的亲切。你唔知是安怎？我甲这出戏嘛有小可的姻缘。哦，真的吗？以前我捌坐伫迄个所在过。我甲你无共款，因为伫咧美芬老师咧做这出啊，就是大幕胭脂的内面的唱段。迄个时阵我嘛是共款，我是伫咧舞台顶，我咧做旗棍啊啦。哇，你看，迄个时我搁咧做旗棍啊，所以大家来看到老师咧唱这段，拢如痴如醉啊，就怀念的。对，就怀念。所以看袂出来，咱佩瑜甲咱学会，其实伊嘛是袂晓台语哦，安尼学起来。对，咱做小段这位是学会，对，伊是为香港来的，伊是香港传统戏剧的演员，特别来台湾学戏、学歌戏。另外迄个做小生的佩瑜呢，伊本身是编剧，两个人会熟悉，因去报名一个靶子功，靶子功是啥？就是咱舞台顶摕迄刀枪在相拍，就叫做靶子功。足兴趣的去学靶子功熟悉了后呢，两个。就结合做伙讲，无咱来参加比赛，这嘛是真奇妙啦。对。而且咱歌戏其实伫咧歌戏发展的过程当中，伊本身就是吸收真济剧种无共款的音乐甲素材。所以呢，咱即马搁加一个香港传统戏剧的加入，安尼真好，真丰富好，咱即马刷落来后一组要上场的是咱的团体组第8回参赛者。詹秀翠甲江心化，伊要演唱的曲调是《小三仙》《梅花调》以及《背书啊》。掌声欢迎！我知小姐文采斑斓，敢会当请小姐？我手中这柳枝，赋诗一首，伊家添这园中的风啊，舒服啊！咱素未平生，公主，你到底是因何之来呀？小姐啊！小姐诗文相好，情深相知，岂能以世俗之眼看待呢？这小姐你看。来去迄边行行咧，风做啥物？好情好景可用，巧景心忧，多所天中，多所天中。小姐。
相情，鸳鸯对对别秋天，一心当不相依。伫咧遮补充报告一下，他拄仔演出的第8号呢，咱唐美云老师有提出，这是伊的学生啊，所以伊要回撇。老师，你是上台了，发现这2个我熟悉。辛苦咱的美云先生，小好。那么是赶快爱感谢咱这个詹秀翠甲江新花的演出啊，那个秀翠甲新花因2个人的缘分啊嘛真特别啦。因为因2个人是共月共日出世的，对。啊，毋过一个人啊是住伫咧高雄，伫咧南部；一个住伫咧北部，伫咧邦桥。嘿，安尼咱会熟悉咧，吼，人的各自的生活区，各自的工作。啊，毋过呢，真拄好，因当时去参加一个戏曲的班，应该就是唐老师的班啦。啊，无咧，我嘛想无呢。应该是可能。伫咧即个班熟悉，所以呢，因真有兴趣。啊，无咱2个好朋友，咱同齐组队来参加比赛。对。安尼个有法度拍到决赛呢。无简单。厉害。好，咱即摆后一组咧，要上场的是团体组第9号的参赛者林红军甲林婷怡。因为演唱的曲调是10年啊，点灯笼以及七吉亚。掌声有请。小姐，你着听我讲啊！我一路迢迢为你来。拄则我行头前的呢，即摆毋着爱赶我胜手。哎呀，小姐，我嘛一路迢迢为你来。咱同齐来的，同齐唱，上得行你啊，也无搁一摆。我一路迢迢为你来，你甲小姐是同人知，温柔贤淑，美貌个人爱，讲过甲讲亲是应该。我先讲太过了。
感谢林鸿钧甲林婷宜的演唱。鸿钧甲婷宜啊，因两个人我嘛是伫咧大学的时阵啊，伫咧这歌戏社团内面，毋才会熟悉的。本来只是喜欢歌戏，喜欢甲开始去学戏。人讲戏病卡徛久吼，戏台顶都有伊的位啦。真的嘿，即马呢，有的歌戏班嘛调伊去做演出咯。嘿，嘛是袂歹呢。非常之好。因两个旧年吼有得到咱旧年嘛有来参加，得到咱团体组的得到咱的最佳人气，团体组的最佳人气。是，他拄仔扑啊声嘛真大声。对，欢呼声嘛就大声。嘛是有机会哦，吼，连中。刷来后一组要上场的是咱的团体组第10号的参赛者林俊成甲林俊佑，演唱的曲调是《杜马调》甲《七姨仔》，掌声欢迎。孔明啊，三生有幸，有你伴我做引，热恋回首，咱做伙行过，这是留春秋啊！我也记得草落初意，你风花正盛的模样，迄时你从容自信，不输现在已感多情。想起过去，咱本是太气冲呀，风雨同舟。你暗中求存，生世你处是咱共同的主张。对抗做错大军难以输我，革命年轻，chia兵大战，将楚开启，三旗用鼎立的战场。步步为营，你替我苦心约会稳定，用心王业，咱爱分裂真断经营离情。我出征在我，拢是你在背后我手，我伫你凡事亲热情为你，受尽劳苦也无怨言。愿意为应天心谈冲天佑，虽了相思还插主大金枝，为阮同情纵苍茫，待阮后面西南漫游，这所我容易吗？我老兵一生混见今时，如此想定。你爱替我看着乱世将天，看咱大业成就，将今
我的马迹。是对天的责。有书记不转，金兵后的勇往。感谢咱林俊成甲林俊佑的演唱。其实这出戏啊，嘛是同款，是咱美云老师的恶良啦，嘿啊！感谢咱美云老师哦，拢安尼无私将咱这个版权，互咱的参赛者使用。感谢美云老师，谢谢。对啊，其实啦，俊成甲俊佑啊，因两个嘛是一对亲兄弟啊。哥哥哦是爱唱台语歌曲哦，迄内面身体内面可能带了一个老灵魂呐。弟弟吼，其实是咱第2届歌仔上星少年组的冠军。哦，原来如此。这个哥哥吼受到弟弟的影响，对，嘿嘛开始来唱歌戏。即马规家伙仔拢是因的戏呗。明年敢袂使规家伙仔来比赛？做伙来比赛。对，全家来比赛。好，咱即马咧团体组、10组的参赛者的这个比赛已经告一段落啊。两个人的演唱哦，真正嘛是非常厉害，一来一往，听起来真正非常的刺激，非常的精彩。咱即马咧同款邀请咱所有的参赛者转来到咱的舞台顶，做伙听咱的评审先生讲评。来，请大家上舞台，请大家用一个掌声，嘛恭喜伊完成这次比赛的挑战。即马袂紧张啊啦吼。后壁叫恁排2排吼。好，好，咱首先邀请来做讲评的是咱吴英顺老师，来有请吴老师。老师有请。头拄吼，咱唔免买票，会使来看这个10出的演出，大家拢扣着啊，大家拢足专业的。咱知影讲团体组无简单的，就是讲我要找一个足好的 partner， 这个 partner 一定爱势均力敌。我唱了好，爱唱了歹，都唔好，无讲足好的选择啦。另外一点就是讲，你唱什么角色，你的对手唱什么角色，你唱什么角色，爱知影。这就是讲足无简单的，就是伫遮团体组。上困难就伫遮，过好看嘛是伫遮，大家头拄拢做，真正是爱甲恁拍扑啊！掌声鼓励。OK， 谢谢。好，刷来就是咱请咱的孙翠红老师来替咱团体组做一寡讲评。拄则看甲吼，家己真感动。然后呢，我想讲现场在座的观众应该跟我是同款的，就是咱看了嘛真欢喜，但是这个过程呢，真正心肝是坎坎坷坷。拄则就像吴教授讲的，有的对手真强，但是有的对手找了无遐尼适当，所以这个分数就伫遐咧拉锯战。所以这对评审来讲吼。真正是一个真煎熬的代志，赚这钱实在足歹赚的。当数顶，我感觉阴暗的评审吼，比早起较歹评，比较难评审出来。因为阴暗有真侪业余的，嘛有真侪是有老师亲身教。所以呢，我到即马吼，我的心唔知要放伫对一边，因为业余的伊比我较勇敢，伊敢起来遮表演。那有老师教，真巧真熬，老师的一点一滴，因拢有记起来，所以因的表现就较袂互咱感觉像咧坐云霄飞车安尼起起落落起起落落。
但是无这个起起落落戏就袂好看，所以下晡场，互我感觉讲，我看甲真紧张，搁真艰苦，但是尾后我看甲真好笑。我感这个好笑就是人生的快乐，拢伫恁这10组内面，互我看到人生上快乐的这个人生的生命。所以歌戏会好看，就是安尼，有生命力。你们很接地气，我很高兴，但是我很难评分，各位啊，再给吧。多谢孙老师，多谢孙老师。哦，咱来评审后壁来武功啦吼。嘿，是啊，那即摆呢，咱就先请咱评审团所有的先生先暂时休困，到咱这会议室内面进行这拍分数的任务。咱嘛先请咱所有的参赛者辛苦咯，会当先到后台来去休困一下。掌声鼓励！来，再一次掌声感谢因带来这精彩表演。好，即摆时间呢，要为大家来介绍一个咱后边的节目吼。等下咱就先休困10分钟，10分钟了后呢，就有咱精彩演出。白贼七啦，要互大家看到无？哦，对。啊，所以伫咧这个白贼七了后咧，咱嘛是同款有邀请到吼，咱这个那个什么 Art Podcast 的主持群来到咱这个现场，甲咱歌戏的冠良老师啊，佮有婕妤老师来做伙主持，进行一个麻瓜与魔法师艺术界的演导场。吼，这个节目啊，咱现场的观众朋友啊，恁有机会当上台来参与哦。啊，线顶的朋友嘛是同款，你嘛是有机会哦。而且上重要的是，佮有抽奖的机会。对，所以咧，伫咧颁奖进前呢，咱先有表演的节目，吼，请等下10分钟后，咱会记得来转来现场来观赏。是，吼，还佫有一件代志吼，上重要爱提醒大家，咱即马投票已经开放啊。吼，网络投票已经开放啊！吼，即马就是恁大家做评审的时间，恁应该较无遐艰苦啦，吼。恁拢有迄个固定的对象吼，会使投票吼。啊，咱即摆来迄个国下上青的官方脸书，台湾歌仔戏推广基金会、台湾歌戏推广基金会，你就会当看到这个投票的链接，吼，顶管有一个 QR code， 点入去，你就会使开始投票。吼，咱等一下，马上就开始。总共投票时间有20分钟啦，对，现场嘛是同款。嘿，咱休困10分钟，啊，毋过吼开放20分钟，互你投票。无毋对。嘿，安尼吼提示大家啊，10分钟了后呢，咱来等下遮继续观赏演出咯。是，咱即摆会记得哦，大家吼现场嘛是同款，会当到前台区投下恁宝贵的一票，吼。啊，所以即摆就请大家会当暂时休困一下，啉一个啊水，吼。啊，咱等下就赶紧等下欣赏这后壁精彩的节目。咱10分钟后马上就转来现场。
欢迎再一次回到咱第3届歌仔上星全国歌曲调比赛团体组决赛现场。是，欢迎大家登来到现场。这个阶段要为大家所安排的呢，是一段真精彩的演出《白贼七》。是啊，这个作品呢，是由咱金英先生的剧团乌鸟戏出所带来的一个节仔戏。伊利用着咱这语言的特殊性啊，来作为一个白贼话，所以是一个非常趣味、佮非常笑亏的作品。是邀请到黄思璇来做主演，还有另外2位真优秀的演员朱亮熙甲郑胜如同齐来表现这出真趣味的作品。无毋对，我相信咱大家嘛一定足好奇啦，讲这台语的白贼话到底是啥物，对无？吼，咱即摆咧，咱就用上热烈的普话声来欢迎黄思璇、朱亮熙、郑胜如因所带来的演出《白贼七》，掌声欢迎。人讲作假着爱情哦，我是做人着爱拼哦。人是用开刀的赚钱，我的赚钱是练本钱哟，真错味哦，练本钱，我是拢用一大支嘴哟。人叫我白贼哥，骗假福音是恁那拢过，这讲到变啊无，要讲白贼爱偷恼好，哎呦喂，心做作。骗无银两是通当道，乖哈，你着乖乖踮遮吼，休困一下啊。啊，阮爸爷母早死。放一个小妹仔阿琴在互我饲，我食饱了无事做，这当家行行咧，又搁生计数，免为三顿在烦恼。人在做老婆，拢用棍头无，啊我在做老婆，食我的嘴水好，话酸话水出一支嘴。搁加减啊多，煞掉一个白贼七啦，伊我好啊，伊我好。哎，啊人讲偷掠鸡，嘛着爱饲白仔比，哼，毋是我阿七啊无规矩，啊是这只鸡母吼，家己要甲我。高高甜，迄对点在我的身躯边，安尼，咕咕咕咕咕咕，咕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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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咕，加在哦，我听有伊伫咧讲啥物，伊是讲要甲我倒转去，唉，我着甲讲吼，乖。乖，唔好去，唔好去，
正拄好。今仔日是阮阿母阿弟做记，我就甲伊掠转来追。嗨，看是要互阮小妹啊插姜丝，也是要煮青旗，也是要炖当归。哇！阮小妹仔讲，厝内无米，我无钱，我落地啊不时，得地放纸。哎哟，但是要去倒位啊摕钱啦？这。啊，有啊！我着来想，一块价值变一个白贼来趁钱，白贼在啊人心里，利用人当好计。我先甲这只鸡母藏起来，才搁讲。哦。花啊！哎呦，卖 Q 啦！卖 Q 哦！花啊！卖 Q 啦！你奇怪呢？来哦，大家紧来哦！迄自恁洗目睭发白白，唔知影有这款代，迄一只狗遐8,000斤宝，恁知？迄无看是真无彩哟！什么啊？一只狗遐8,000斤？白菜七啦，哪有这款代？你唔通搁骗人哦！哎呦，唔是我阿七啦，在乱改。阿七啦，你是唔通搁绕的害？白菜七啦，你又搁来这咧黑白骗？顶日啦，我才互你骗一摆，你又搁乱来。这你也一只鹅，讲7斤外重，8斤外油。你真夭寿！我想讲，哪有这尔好康，加起来有10外斤呢？原来是我目睭白无见，今日实在是真无良心。哎呦，阿花啊，我哪有骗你？我是讲，迄只鹅7斤外重，会当8斤外油，迄是你家己听唔对。是七啦，得甲你滚笑，歹势，歹势啦。七啦，你讲一只狗遐8,000斤呐，大只个兴趣。是啦，也你是唔通搁骗哦。阿花啊，你若唔相信，我带你来去看较真。好啊，我着看你外高碰风。看你这支嘴有外高扁，行来看。等下，嘿，迄赢蒙赢，看命爱钱，迄这是我伫咧做生意，你上无嘛爱20块，互我做行路费，我才要带你去。什么啊？20块，这么贵？人迄是我会使徛钱。哎呦，阿花啊，迄代念咱是老厝边，我甲你算较便宜，迄收你20块，敢会贵？人久唔知影，敢会搁去互你骗去？哎呀，我袂骗你啦！哎呀，若无我敢就抓无影，你会死。你人就抓互别人死啊？唔是啦，我的意思是讲我即摆若骗你，我就随在你。好啦，较紧的啦，这20块。好啦，这20块，互你啦。大志成啊，你有要看无？买啊！买啊！你钱唔着紧摕出来。这钱。好啊，莫阁算啊，规个拢好我啦。是啦，是要去倒位看？钱拢收好啊吼，买看的人着对我来。
我厉害，嘿，带因带去大树骹，嘿，因拢唔知。喂，要看的人就来啊！你是伫倒位啊？倒位啊？伫遐啦！伫倒位啊？遐啦，遐啦，遐啦！万古的天有金枝灯。小妹呀，笑嗨嗨，和阮小妹呀，笑嗨嗨。啊，好啦，莫跳啦，到位啊，迄一只狗遐8千斤，顶看。哎呦，大智成啊！啊，你目睭唔着8较金诶？是啦，我着目睭哦，较细蕊，8袂金。你唔着甲我讲，伫倒位？是啦，你是唔通搁骗人哦？嘿，我无骗，顶看。啊！这只啥？啊，就狗遐囝。狗遐囝。这丛什么树？青啊树啊。安尼就对啊啦！我是甲恁讲，迄一只狗遐8千斤，啊是恁家己听唔对，听做8千斤，迄我是无骗恁了。要死我！又讲你骗去我无骗，这是恁家己欢喜甘愿的哦。多谢贪财算咯。你是唔通打你后悔啦？切啦！你等我啦！多谢乌鸟戏出带来精彩演出877，接落来节目《麻瓜医魔法师》艺世界演道场，咱来欢迎那个什么 Art 朱启群、Mavis、Kira、苏威嘉登场，掌声鼓励。欢迎来到那个什么二的节目现场，我是艺术小白 Kira， 我是上爱看表演的艺术狂热分子 Mavis， 我是艺术的工作者苏威嘉，大家好。话说啊，是我们不是都是做声音节目的，就低调的在录音间录个音就好了。今天为啥来这舞台亮相呢？非常简单，有一个默契，我们从早上建立到现在，大家哪些看到我这里水平的时阵吼，就表示网络人气奖投票截止啦，人气奖投票截止，所以说你现在要投已经来不及咯。所以之后呢，如果你想要支持你的组，卡丘爱卡妹几嘞哦。另外呢，其实那个什么啊的，我们这个主持群其实有点抱着学习的心态来到这边，因为我们以前开箱过非常多的艺术类型，舞蹈啊、戏剧啊、音乐啊，结果我们觉得最难开箱的类型就是戏曲，所以我们今天来到这个地方，真的就是直接转身成为了戏曲麻瓜。来，麻瓜是什么意思？来给它解释一下。麻瓜就是什么拢袂晓的人，对，都袂晓的人，确实是什么拢袂晓。我连台语拢讲甲无啥练凳，所以今天呢用中文比较多一点点，然后大家多多包涵一下。那当然呢，这个麻瓜呢需要来遇上
懂戏曲的人。那懂戏曲的人就是魔法师，对吧？魔法师的定义来一下。什么拢会晓的人，没有错。所以我们首先邀请到的魔法师，也是懂得戏曲魔法，什么拢会晓的，就是曾经入围2届传艺金曲奖最佳导演奖的刘冠良老师。我先大家好啊，梁。那第二位呢，就是碎当当有美声小旦的童洁瑜老师来到了现场担任魔法师。对呀，好，我们现在魔法师就定位了，麻瓜组也就定位了，那我们就要来展开我们今天的异世界演斗场要开始了。哈哈哈！真是没有想到，我们现在回顾一下我们上半场的这个比数啊。当然是哦，我们赢了2分，真是想不到，魔法师要加油吼！那麻瓜组你们笑那么开心，是要延续一下这个气势，来个对呼。青梅唔惊青，目的就是力量。广大要一路给吹了，对啊。没错。啊，你讲那些青梅唔惊青，啊，你蛋姐就卖胖青哈。那魔法师这边当然不能认输啊，我们气势不会输。阮是摸阿波棒棒啊，黑山艺术。惊死人！哇，丢！哇，这个真的是哦，气势来势汹汹，我都要吓死了。麻瓜组被吓到吗？抖。感觉没有真心被吓到，好，没有问题。好的，来进入我们今天演斗场的第二关。第二关我自己非常的期待，这个叫做身角的身段转译。身角是什么艺术嘞？生水饺吗？不是哦，生水饺就对，我还跟你蛋饺嘞。明天才是蛋饺。明天才是蛋饺，对，这个哇，这个台湾的这个谐音魂真没有要灭。来，老师，身角是什么意思？小生就是咱歌戏来讲，就是查甫的角色。小生咱佫会使分迄种文生、武生。文生就是三匹啦、单衫啊这种的，就做文生。若是武生就是水滸传内底林冲。然后三国内底赵云，赵子龙，这拢是武生。过来就是讲有喙鬚的。算来讲，咱就有年岁，到有喙鬚，这就做老生。老生常谈的老生。那是我多问一题，那要经演导才可以演身角吗？一定爱演导。所以老师你都是演身角吗？我拢演迄种讲叫做沙挑啊，然后人无爱的，我叫起来做。安尼好，没有问题。但是我们今天呢，生角也就是现场的这2位男士呢，就会来做这个生角的身段演绎。这个比赛要怎么比呢？非常的简单。当魔法师的冠良老师上来演示的时候，麻瓜组就要去猜这个动作到底是什么艺术嘞。但是呢，猜了猜中也不代表就拿到分哦。你们有10秒钟要用你们擅长的肢体语言演示一次那个动作，这样子你们才会拿到那2分就2分要辛苦一点拿。那当然呢，我们还是要寻求一下现场的观众朋友的支援，因为麻瓜组上一场其实偷偷跟你们说，真的是靠观众赢那2分的，所以这一场我们真的也要麻烦你们了。然后呢，魔法师组当然也要寻求能够帮他们打气的观众，所以说现在要派出 Mavis 跟婕妤老师到现场选取你觉得有缘的观众大家真的是不要害羞呢。参赛者愿意的话也可以举手。对，有没有人愿意上来跟我们玩一下的？赢了的话还可以带走好礼哦，有好礼。好，那现场直播在看直播的朋友也可以参与哦。我真的没有忘记在直播的朋友，在看直播的朋友呢，你们要在聊天室里面去选出你觉得非常有创意的那一组人，因为你们的选的投票呢是会影响我们最终的结果。观众来了，你要直接邀参赛者就犯规吧？立赫，来，请问怎么？诗柔是吧？对，就称呼您为诗柔，勇者1号，您就是勇者1号了。这位是怎么称呼您？大伟。好的，请大位哈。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来进入正式的比赛喽，请大家拭目以待。我们先请魔法师组先来攻喽。看一下题目。什么样看？然后猜他的作品。然后来喽。进就看哦。
哎，老师这一系列动作很长，我以为你演了一段小说嘞，厉害厉害，太厉害了！他要进城是吗？进城吗？对对，不要变做。哎，不可以这样犯规呢，不可以用试探的问法。哦，不可以用试探哦，那我们要有一个确定的答案。5、4、3、2、1，我觉得他是要进城。进城，不对。对，哇，这一题没有办法拿分了，有一点点可惜。但我公布答案。好，公布答案。刚刚那个是背刷，爬山。老师可以解释一下为什么那么长一连串？因为走到山的路口，你看啊，要往上爬。那我们以前没有那么好走的路啊，是一定要攀树藤，跨脚，再拔树藤。好坏哦。对呀，然后还有大树，然后跳过去，然后看我爬过来的路，哎，我过来了，嘿。哦，我觉得魔法师这一局真的没有要让的意思，他们直接把它复杂化，所以如果是山城，你可能就赢了。爬山城，好，没有问题。我们现在请这一位是我们有舞蹈界最灵活的胖子，他自己说的，我没有说，他要来演绎麻瓜组的第一题喽。好，那用现代舞的方式来。题目还没有看，那看你兴奋啊，你不是爬山哦。好，来。真的很现代舞呢，怎么这么困难？别给抖。我们也是有时间限制，先生。来，紧要会忝。哦，会忝哦，好，紧要，恁有头绪了吗？观众有没有头绪？我们勇者大伟，大尾。喝太多了，对。哇，你怎么想要跟我？你喜欢跟我赶快？啉酒醉。金架喜，我觉得很明显，没有错，答对，魔法师拿下这一局。我们果然是虾米拢会晓的人，真的不愧是虾米拢会晓的人。好，紧接着我们事不宜迟，我太想看你们演示。第二题，哎，他们是不是要转移？我是要转移。拍谁？主持人自己放弃，自己扣1分。来，给。酒嘴的戏曲。我先请教一下。一般在戏曲里面，林酒嘴会笑那么开心吗？因为我是不好意思啊，我拍谁啊？哦哟，我做耍吼，哎，头型的吼，佮掠型这边，啊收嘴啊，啊掠头啊。哦，原来这就是戏曲里面的林酒嘴，恭喜拿下这一分。我看到呢。我们要演小说了，是不是？哦。好，放下。看一下，又要爬背山，又要爬山，感觉又要爬山。背山。小碎步。耍，哇！我看到诗柔的表情非常的迷惘。走楼梯差点跌倒，走路差点跌倒。我们缩短一点，我觉得是爬楼梯。爬楼梯，算对，上下楼。算对，但是10秒钟要开始倒数，要来演绎喽。10、9、8、7、6。我觉得他很偷懒。现代。对，现代的部分，因为我们刚刚电梯上下楼，所以老师刚刚那个是走楼梯的方式。啊，你刚刚偷懒搭电梯，这个没有节能省电，这个是先扣个1分。我们还是有分的。好了，好，刚刚呢，那我们这边再加2分。哇，麻瓜组又拿到了领先，魔法师继续追哦。还好你有看出那个来楼梯。好，来。我觉得跟刚刚的一模一样，有什么改变吗？喝更多。这是什么啦？你要自己说爽哦。哎，开始。可以开始猜了，可以开始猜了。阮阿伟啊讲，强颠掉。颠掉。跳颠掉哦。来，我们请威嘉老师自己来讲一下，你刚刚看到的是。
安尼讲嘛是算对，马是算对，嘛是算对。哦，所以你们现在来难喽，10秒钟演电到戏曲模式的被电到，请问会怎么样呢？来喽，10、9，这不简单。8、7、6、5。为什么要擦汗？古早无电啊。对啊，古早就无电，是安那电？我是挂波，我想讲古早人来啉水，开水去，水电着收着嘛唔对咧。我刚刚以为你要从发明电开始，所以我等了一下。我知电着是啥有啊？安尼有啊？然后叫雷，叫雷公拍掉，叫雷公拍掉，叫雷公卡掉。跳。好的，这一局麻瓜魔法师紧咬不放，没有要放过麻瓜的意思。评分很棒，我们接下来魔法师要来演绎喽。来喽，我们再看会不会有一连串小说可以看。帮我们猜一下。我们又在爬山了吗？老师，我还是看不懂哎。你有答案吗？他找不到路哦，迷路。我们再稍微的改一下字，探路也可以。答对了。对。但是10秒钟的挑战来了，我们的微笑老师对。不知道的以为你在跳霹雳舞，不愧是我们舞蹈界最灵活的小胖。都帮我讲出来，谢谢你们，让我不会得罪他。好哇，麻瓜组也是又再度遥遥领先了2分。来喽，再来是麻瓜组，我就看你要最后一题了，是不是？哦，会串呢，我差不多要来到最后一题喽。好，来。又来了，是他们要猜，我们闭嘴。不可能，我觉得跟刚刚的尹嬷嬷一样。这在搞你我无度啊。身上有虫。跳舞。阮大妹也讲跳舞。安尼讲嘛是会使啦。我跟你们说一件事情哦，这个真的是他说算就算哦。好，所以你刚刚说跳舞算。好 ，OK， 那你要用戏曲的方式来演示一下跳舞。彩带舞。哎，唔着我小心吼。修仙哦，我小心嘞，我小心想啦。哎，我先举手发问：戏曲里面小生有在跳舞吗？我听到下面有人喷笑了一下。有吗？爱有对象，因伫谈情。那就要请出。那请简老师跟你有对象来跳舞喽。那两个现在叫你要这里啊，总得他做起来看见。大家掌声一下。我声。终于叫我肚子啊！这完全都没有套招的。你莫。碎哦，小蛋家竟然就不一样。你打掉外卡了。好，就这样了。哦，呵，碎。所以呢，我们魔法师再度追平了10分。所以这一局呢，真的是咬得不相上下。我们感谢大卫，还有诗柔，感谢2位。那因为呢追平了哈，所以2位都会获得红包。来，我们请，谢谢，拿到红包了哈，多谢。哎，等一下，诗柔，我有一个题目给你，请表现的开心的下去，用戏曲的方式，水哦，来哦。啊，碎，到位，来，哦，这是现代的部分，暖男式的一个下快乐。好的，但在这里呢，我真的忍不住还是要问一下2位老师，就是刚刚你们做了一个旋转，然后把女生抱在怀里，这个在戏曲里面常见吗？就是谈情说爱。谈情说爱，我以为这是很西方的动作。或是有点半调情来听那个讲。
调情就是这改变了讲，不要讲，爱麦啦。哦，爱麦就是爱麦尴尬。嘿，哦，这真的是很，因为我们会穿那个水袖啦，所以通常拢是查甫囡仔，阮会把水袖抛出去，啊，小心会接起后脑转进来。啊，看你是要倒他身上，还是说转进来后，然后就是两个是可以对看。哦，所以不是牵小手手这样子啦，哦，没有啦，没有，还是会有对。两种结束的方法，一个就是小段外面来安尼甲碰的有无？啊，毋就是查某干啊，就是老仔啊，无就是把老爷啦、夫人的弄入来，啊，用爱弹出去安尼。哦，弹出去哦。啊，个一种就是安尼，就是安尼。有安尼，啊，洗入来。洗入来，啊，本来已经要开始。啊，叫有人。小姐，小姐。啊，那个弹出去安尼。哦，原来是安尼。我发现戏曲里面谈情说爱蛮不错的。好啦，那今天呢，这个麻瓜与魔法师异世界演斗场的第2关伸脚的身体转移大功告成。那一样，我们麻瓜跟魔法师打成了平手，明天继续斗下去。啊，大家就敬请期待。那我们接着就要把现场交还给主持人。那因为麻瓜太害怕，所以走喽，走喽，哪里走？逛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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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逛车。哇！是感谢咱的这个麻瓜甲这个魔法师的主持群呐。是，他拄啊这个嘛真趣味啦吼。对，非常趣味。其实介有这个足轻松的方式，互大家来了解咱戏剧无共款的一面。无唔对，真趣味。系啊，迄毋是大家咱各位观众看了足欢喜，阮边仔这工作人员大家拢笑到咁要变过，迄是袂当出声的，大家拢强要来上安尼。而且因是即兴演出对对对。张彩排甲即马各拢无共款哦。嘿，我嘛第一届看过尔，嘿啊，哦，咱魏佳老师身体真正有够软 Q 的啊，不愧是咱义工的是最灵活的胖子。啊，毋过吼，咱头一个这个表演的节目吼，咱837啊，嘛是真有看头对无？因为啊，伊这是利用着咱这台语的谐音啊，去编写的笑亏话。嘿，啊，毋知咱各位观众吼，伫咧拄则剧情啊，也未公布这个答案进前，咱大家敢有要着咱这个837啊所讲的8七话？8000斤啦吼。对。阮昨咧彩排的时阵吼，看了。我嘛问。大哥问我，姊啊。都什么意思？你敢看有？我讲啊，你看无哦？无看无。现场你若看无的吼，咱网络你甲留言吼，我给你回答啦。嘿嘿，无唔对，无唔对，无唔对。好，安尼吼，这趣味的2段节目了后呢，咱即马吼，咱选手心情应该有较轻松放松一点啦。应该有来，石头拢放落来。对，啊，咱要回到咱的现实，要来进行颁奖典礼。首先要颁发的就是咱大家所选出来人气奖。嘿，咱掌声欢迎孙翠红老师上台为大家来颁奖。掌声有请。来，各位午安。啊，非常的，演出的人真辛苦，啊，看戏的人嘛，看甲尻川一较会听，上起码我会听，啊，恁拢真坚强，还阁坐伫遮。但是，我讲今仔日吼，阮拄则伫顶悬咧讨论吼，下晡即场吼，非常非常的精彩，每一个评审拢用伊心中上爱的团体、上爱的演员，大家拢为因伫咧护航讲话。所以，阮险险啊冤家相拍。要是阮的董事长转倒啊，喂，时间到啊啦，是要选啊，唔选啊？拄则讲的迄种假。迄为着要互大家气氛安尼较欢喜一下，其实呢，阮真平和，甲即个名次呢，真公平、真竞争，甲伊选出来。所以呢，我头一个写的这是人气奖，人气奖甲阮评审。拢无关系，所以唔好来找阮客诉哦。这是所有的人，恁家己算出来。我今晚要公布啊！人气奖有钱吗？有啊，有。哦，恁这个活动袂歹，以后要叫较侪人来参加，只要有得奖，拢有奖金，真好。对，比主持人较好赚。徛几部啊？我嘛阮昨一工呢，哎呀，徛一工呢。今晚要来。哦，原来是这两个哦，水。人气奖得主团体组2，郑怡婷、吕慧满。
恭喜咱的郑怡婷甲吕慧满，请就台领奖。人伫倒位哦？来啊，看到。哇，孙老师给你颁奖嘞！好来，孙老师，咱徛倒手边，吼，咱请咱的得奖人伫咧正手边，徛手边。啊，等下你哪会记的吼？老上台的话吼，来，掌声鼓励，掌声鼓励，咱先看头前。哦，这奖牌这边。另个咱的奖金来啊，1万块。啊，一人5000块啦。1万，好，谢谢孙。咱今晚两个发表一下感想啦。感言小讲一下。无唔对，无简单吼。我变哪笨安尼？等于猜拳。多谢大家人对阮的支持，啊，佮对阮的爱护，多谢大家。这届嘛是真正足多谢讲主办单位台湾歌戏推广基金会，互阮有这个机会会当徛伫个舞台顶安尼，啊，佮有熟悉到咱北里路的好朋友啊，大家做伙交流。啊嘛，佮有感谢讲，就是老师对阮佮有。和乐歌戏团，啊，佮有东美云歌戏团嘛，提供阮较好的唱段。佮有棉花歌戏，佮有棉花歌戏团，孙老师，咱大家人拢安尼支持歌戏，真正是足感谢咩？嗨，你有搁什么团？你会当搁讲我去？乡城歌戏团，台南乡城啦，乡城呐，对，咱乡城歌仔戏剧团。讲煞吼，再次恭喜！咱的得奖金嘛，感谢咱的颁奖金。咱先等后台请到后台休息一下。好，咱即摆刷落来咧，咱要邀请到的就是咱的王金英先生就台，为咱颁发由这评审团所票选出来的评审奖，掌声有请，欢迎王阿姨。叫习惯啦吼，叫王阿姨啊。系啊，较亲切啦。大家好，歌戏有希望啊！看到今仔日这少年人为着歌戏这么正打拼，这么正用功，所以今仔日要来颁这个评审奖。实在是无简单。少年人会当将歌戏的专音。这么正歹唱的歌，会当唱甲这么音准，你正腔圆，无简单。所以特别来给颁这个评审奖，这是奖为评审选出来哦。什么人？我看一下吼，兄弟有情。什么人？第10号。林俊成，也有林俊佑。恭喜10号参赛者林俊成甲林俊佑。你是老毕甲诸葛亮吗？对。哇，老师，咱来倒手边，这两个徛伫正手边。好。老师咧伫倒手边。不要紧，咱王阿姨徛对拢对啦。徛对拢足高质的。水。好，说来就是咱的奖金啦，奖金1万块。嘛是共款1万块。1万块。恭喜！好，今晚请两位来发表一下参赛感想。是。好，来。首先感谢咱主办单位。咱个看弟弟，首先感谢主办单位举办这个活动，互阮遮爱唱歌戏的人会当来遮有一个舞台通好唱。嘛感谢评审老师对阮兄弟仔的肯定。要甲大家讲，歌戏是台湾足水的戏曲文化，请大家唔通惊，做阵来唱咱台湾上水的歌戏。掌声鼓励一下，这台语比我更较认真啊！我唱流行歌吼，甲唱歌戏无同款，所以我学了很久。
啊，要咬字哈，啊，字正腔圆，要自己转，哎，伊学了就痛苦诶。哦，啊，谢谢大家，谢谢。恭喜咱的奖品，也有感谢咱的颁奖人先到后台休困一下。有够高，真正有够高水的啊！好，做落去呢，咱要邀请吼董美云先生甲齐亚雄先生就台，咱要颁发的是这个季军第3名，咱邀请两先生，有请董老师甲齐老师。大家好吼，其实阮甲亚香老师，阮拢感觉看到今仔下晡比赛，阮大家真欢喜，因为发现真侪少年人真正真优秀，所以会分名次，毋是啥物特别较好，甲特别较歹，无即个原因。徛伫舞台，敢来表演，敢来参赛，这就是会当上值得大家肯定吼。好来好，安尼敢若无错尔。讲两我要领钱，敢会使？好对无？咱这个第3届歌上星，第3名的得主是背后詹秀翠甲江心化。哦，恭喜咱背后的詹秀翠甲江心化，恭喜，无简单。唐老师来颁发一个奖牌，奖牌一边。来头前吼，美术上的，好，收落来，咱的奖金，哦，第3名，8万块，哎呦，咱两个徛到卡酸啊。人最辛苦的啦，最优秀。好，再一次恭喜，咱请恁两个来发表一下吼，在参赛感想。是。吼。足欢喜会当得到奖安尼，足欢喜伊个评审老师就是互阮即个肯定啊，一路上因为阮拢是介意歌戏的人啦，所以呢，伫迄个即路上有足侪朋友也是。厝内底人也是讲老师拢有对阮的支持交看教安尼，因为即届比赛就是吼，譬如讲初赛、复赛交即马决赛，所以阮爱先感谢就是慧君老师，互阮即个迄个《游园惊梦》的这个演绎的音乐剧本，谢谢他。然后再来就是复赛的时候，就是有唱那个和乐歌剧团，交董碧云老师的迄个唱曲，所以嘛感谢迄个董碧云老师家安尼所以其实歌戏足水的阮嘛希望会当用即个《游园惊梦》甲歌戏的水，就是阮继续追求、继续支持评审老师互阮的迄个意见，阮嘛继续努力拍拼安尼嘿。哦，恭喜！是，好，恭喜咱的奖品，吼，是，还有请咱的唐老师讲要互伊讲，其实阮头前有计时啦。讲1分钟，互伊讲了来。多谢大家我学习歌戏嘛2-3年尔上定听阮阿母讲，你都较少咧。你放心，我会继续笑落。你安尼讲，我就放心啊啦。今仔日开始，妈妈也开始会支持。你安尼，阮就放心啊吼，欢迎过来哦。好，加油！谢谢。我们请唐老师、徐老师回到后台，谢谢。是咱刷落来的，咱要邀请后一组的颁奖的评审是咱的吴英顺先生，还有孙翠红先生，为咱颁发的是咱团体中的亚军，掌声有请。好啦，你教授呢？教授较大咧。我拄则是捧迄个人气奖的福气，所以加讲几句啊。即摆我袂个讲话，这个是我查某囝的老师，老师你好。老师，你无1分钟的限制不要紧啦。招贤的老师啦。好啦，今仔日到这个团体奖吼，我要得奖有影是无简单，因为头我嘛讲过吼，选到足好的 partner， 还佫选到你唱什么
什么角色啊唱什么调，这种爱去思考，所以得奖就不简单。好，下面来听。非常的无简单，亚军哦，亚军哦，逛车，逛，咱足侪亚军要出来嘛。对。哦，这得主的吼，团体组第4，郭元宇、王玉谦。哦，恭喜！郭元宇到王玉谦。恭喜！好，咱的奖牌，孙老师替咱颁发。哎，江夏哥嘞，这两个就会看头前，你心管个病啊嘞吼，一直就高追。好，咱个有奖金，亚军的奖金哦，10万块哦，10万块。老师就激动哎，江夏哥啊，鼓励者，恭喜！哦，好，今晚2位发表得奖感言。哦，阮头前有计时器啦，吼，一人30秒，看好准。好，感谢主办单位感谢评审老师、主持人大家辛苦我们作为这个王金兴老师甲小咪老师的徒弟拄则我的师妹玉谦嘛咧问我讲，哎哟，我若无得奖是要安怎？我就甲讲，其实我来这毋是为着奖金啦，是讲因为我3届拢有比，我就足盼望讲我会当甲老师甲我教带来这个全国的比赛，互大家拢有看，所以对我来讲，会当踏伫这个舞台表演，老师甲我教的物件，我希望讲老师会当为我骄傲啦，骄傲，希望老师为我骄傲，也献给大家，希望讲老师安尼甲我看教吼，我可以回馈给他安尼感谢各位。10万块拢回馈，伊讲10万块回馈啦。卖安尼啦，王阿姨无欠10万块啦。志在比赛，不在奖金啦。哦，那就捐献。我等下甲师傅讲一下。哦，我看下师傅。边啊，这个有同意哦。系啦。哎，问家有同意无啊？玉谦嘞，玉谦讲。玉谦来讲，你有同意无？无同意。你爱甲王阿姨讨奖金吗？多谢我的2位先生，鸟咪先生，会当做因的艺生是世界上幸福的代志，多谢。哦，再一次恭喜！恭喜这种人嘛，感谢咱的颁奖。咱今晚后台小休困一下，到后台先休困一下。好，刷落去就是咱今仔日上紧张的时刻到咯。对，上大奖，咱的冠军第1名，咱邀请来颁奖的是咱的总调职人林茂贤先生，以及咱国立传统中心的副主任王益群先生，咱请这2位上台，掌声欢迎。我看今仔日的这个团体组的这个比赛了后呢，我决定讲，是不是咱团体组家己来组一团？组一班哦。团体组嘛。上青歌艺团。对。咱的目标就是拍败明花园甲东美魂。哦。拍婆我拢爱加入无嘿。有甲伊请戏哦嘿，你毋通咱组成了，伊若放喺花底下拖啦嘿。那团体组吼，咱即届即个比赛呢，咱无甲迄个装扮、脚步手路纳入咧计算分数，这是为了要互更较侪人会当参与。咱的目标是安尼，毋通袂记哩。咱即个比赛最主要是要培养更较侪人会晓唱歌戏，所以我一再强调，就讲毋是要比。全台湾向上后唱，毋是，咱是希望讲，大家拢会晓唱歌戏，安尼歌戏才有希望就对啦，才有希望。所以伫这个咱今年的这个评审的标准内底，可能有一寡无啥适合啦。咱明年对这个团体组的报名的条件甲资格会有一寡改变，这到时再来讲，因为迄个
芭乐加莲雾袂使比，嘿，有当时也是安尼，所以咱到时咱会做一个调整啦，嘿，啊，不过咱今年也是按照过去的这个标准来就对，啊，今年呢，2026年啊，这个歌上青，这个比赛总冠军，咱来看是啥人。是毋是我？毋是你，毋是我。报名啊你。冠军这届是林红军，恭喜咱的林红军甲林婷怡，恭喜恭喜！哦，迄两个互相看一眼，敢是我？哎呀，你看无？真是我吗？青红就对啊啦，安尼就对啊啦，就对啊，哦，红绿配安尼就对啊啦，敢若圣诞节咧，安尼就对啊啦。好，咱即马有奖牌一面，应该即马要唔敢相信，你看。哎，徛到后壁，红军。江老师，来各位看头前，江下沟咧，下沟咧。这两个一面尴尬。是，再来是颁发咱的奖金，哇，12万哦，冠军12万，江下沟咧。哦，欢喜，你来参加应该第2遍还是第3遍啦？是。来发表一下你的感想。啊，要安怎？我准备手稿。有写啦，有写啦，感谢主办单位，感谢辛苦的主持人，嘛感谢所有辛苦的评审老师。我甲婷怡即届所表现的这段，是来自民主女子歌剧团公演戏《济公斗女屋》内面的其中一段，所以阮要感谢民主歌剧团提供歌词，互阮来参加比赛。嘛要感谢李正丽老师，甲遮尔水的衫借互阮穿。嘛要感谢即届所有甲阮鼓励的老师、前辈、亲情甲朋友，恁拢是阮的靠山，因为有恁，阮才会当有勇气徛伫这个舞台顶。其实我感觉做歌戏是一件真快乐的代志，所以我才会来学戏，尤其是会当甲好朋友做伙共台表演，这种感觉搁较快乐。所以我希望会当将这种快乐的感觉永远拢记伫心肝内，继续行落去。谢谢。哦，讲了非常之好。哦，咱婷怡咧，无要讲2句啊。我感觉学做歌戏真正足困难的，毋过我甲红军2个人真正足介意做戏的，阮2个人会继续拍拼，继续努力。谢谢。恭喜！好，咱即马咧，所有得奖者甲评审，咱要伫咧台下顶是，咱来讲留步，咱请所有的这得奖的这参赛者，佮咱所有的评审先生，咱即马就舞台。咱得奖者徛伫后壁台下顶吼，咱的评审老师徛伫下骹第1排。啊，咱即摆咧会当开放，咱即摆现场的观众朋友，你若提出你的手机啊哦，翕下即个历史性的一刻，吼，咱即摆请所有的奖人，将你的奖牌摕下悬呢，咱看即摆正头前，咱正头前的翕相机，好，咱即摆看咱倒手边的观众，倒手边。赞！好，咱看咱正手边的观众，赞！好 ，OK， 感谢各位进赞，感谢嘛，恭喜所有的得奖人，谢谢，恭喜大家。恭喜大家开始考啊！哎呀，我嘛就想要考的呢，有22万啊！我嘛是为着这想要考。咱今仔日第3届歌仔上青全国歌仔曲调比赛团体组的决赛到这圆满结束。是啊，明仔载咧，咱共一个时间呐，嘛是欢迎咱所有的这观众朋友，同款嘛是进入到咱这个剧场内面，或者是上网络去观赏，好不好？咱歌仔上青，明仔载再相会，再见。